你好，我是奥古。今天的大众占卜题目是：最近一个月，什么样的方式比较适合认识感情对象？挑选的规则是：看看这个题目是不是你当下就想要知道的。再来，我们深呼吸几次，在心里默念这个题目。接着，选出你最有感觉的那一张。那都选好了吗？这是今天的大众占卜题目，看你选择的是哪一张牌，可以看画面中对应的描述，直接跳到你想要选择的牌哦。